为什么地球上所有生命体就像抄作业一样，无一例外都是由碳构成的？用其他的元素不行吗？从构成比例来看的话，地球上的碳原子数量也很少，铁和铝都比它多，所以我们不是应该进化成更为结实耐操的铁人或者铝人才对吗？实际上有2个东西是不能忽略的，首先就是蛋白质，它是塑造生命形态的材料。我们拿人体来说，不光是器官和骨头，就连激素、酶、抗体等也全都是由蛋白质构成的。也可以说，蛋白质就是万能的材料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乐高积木，它不仅可以做出骨头那样硬邦邦的部件，还能做出像酶那样容易发生化学反应的部件。但如果只有材料，也造不出来生命这么复杂的结构，所以还需要另外一样重要的东西，就是 DNA。 这就相当于蛋白质是材料，设计图纸是 DNA。 理论上只要有这2样东西，什么都能给你做出来。更令人惊讶的是，蛋白质和 DNA 各自都只有5种元素构成，以碳、氢、氮、氧为基础，加上硫就形成了蛋白质，加上磷就形成了 DNA。 而我们人体 95% 以上都是由这些元素构成的。在这几种元素中，最重要的就是碳。碳的结构决定了它能和4种元素结合，才能把大量的氧和氢组合起来，塑造出生命的形态。用大白话来说，碳和周围的元素随便玩，玩着玩着就形成了生命。那这4种基本元素里，除了碳之外，在地球上都很常见。氢在海水中大量存在，氮在大气中有3/4左右，氧在水和空气中也有很多。可以说，碳就像能和4种元素粘在一起的最强粘合剂，所以生命才能诞生。那这里聪明的小伙伴可能会提出一个问题，以上这些我都了解，但是硫和磷呢？这2种在地球上好像不是到处都有吧？其实硫在远古时期的地球上有很多，尤其在火山地区的含量非常丰富，而早期地球到处都是火山。但是磷的来源至今还有很多谜团。磷虽然在地球上存在，却被锁在不溶于水、不发生反应的岩石里。基本上，磷对于生命体来说永远是够不着的东西。甚至从化学的角度来看，磷还是很危险的，因为有些磷会和大气中的氧气反应而自燃。关于生命为什么能吸收磷，比较有力的说法是陨石中含有磷。另外，也有说法认为磷存在于由雷击形成的岩石中。如果这么来看的话，说不定宇宙中除了地球之外找不到生命体，可能就是因为磷这种隐藏材料很难获取。简单来说，正是因为碳能和更多的元素结合，所以生命才用碳。但这就会出现一个问题，除了碳，也有其他容易结合的元素，为什么所有生命都要用碳呢？地球上有那么多的生命，就算有用硅做生命的，也应该不奇怪吧？但奇怪的是，还真就没有。其实很多的科学家也有同样的疑问，因为硅不仅能和碳一样形成4个键，而且含量还很高。地球整体元素的含量，硅仅次于氧，排在第3位，比碳要多得多得多。如果硅在吸收含量第2的氧来呼吸，这样的生物好像才更合理，不是吗？实际上，关于硅基生命是否存在在宇宙中，科学界也一直有很多讨论，但遗憾的是，每次都被否定了。这就要说到为什么非得是碳的2个主要原因了。第一个就是地球上另外一样神奇的东西——水，而有机物恰恰能溶于水，其他元素比如硅的化合物就不能溶于水。简单来说，地球上的硅也叫2氧化硅，也就是石英，用大白话来说就是石头。你看过哪一块石头在下雨的时候能被溶解的？而碳大多是以2氧化碳的形式存在，从碳酸饮料里就能看出来，2氧化碳是溶于水的。而人体的绝大部分都是水，正因为这些碳化合物能在细胞内的水中发生化学反应，生命活动才得以进行。反过来说，如果硅化合物不溶于水，细胞内就不会发生化学反应，细胞就没有办法工作了。但如果你说不行，我就是想让硅溶于液体，其实也不是不可以，比如氢氟酸、硫酸之类的，它们别说石头，连金属都能溶解，但很难想象有生命能在体内储存这种毒液。第2个原因和食物有关，生命由碳构成，但人体又不能自己合成碳，怎么办呢？这就意味着生命要从其他地方吸收碳来作为营养。可问题是，生命要怎么吸收碳呢？只有不停地吃碳。植物和动物不一样，植物能通过光合作用从大气中的2氧化碳中吸收碳，动物则是通过吃植物来吸收碳。而我们呢，可以通通拿来吃，嘎嘎香。
而硅这类的元素基本以矿物的形式存在，所以用碳之外的元素构成的生物没有办法从大气中吸收硅，想要获得的话，就必须吃岩石或者金属。仔细想想，如果你遇到这种元素构成的生命体，你觉得能不能打得过它们？好，那既然说到了这里，假设真的有碳之外的元素构成的生物，会是什么样的呢？当然，我们把可能性放在最大的硅基生物上。其实在地球上，体内含有硅的生物是存在的，比如芦苇、甘蔗、硅藻等等，但这些生命只是体内含有硅的结晶，并没有生物学的活性，就像穿了件硅做的衣服。如果要形成硅基生命的话，可能会有3个特征。第一个是外观，因为以硅为中心构成，身体可能像岩石。第二个是动作，硅的原子量比碳大得多，所以呢，化学反应速度也会慢很多，慢到人类可能都注意不到它们在进行生命活动。第3个是栖息地，因为化学反应比碳基要慢很多，所以它们可能会更喜欢高温的环境。那你要问，会不会有除碳基生命以外的其他生命体呢？我们来听听科学家怎么说的。目前地球上已命名的动物和植物约192万种，但实际的物种可能远超这个数字。这一问题的答案不仅仅是简单的数字累加，更折射出人类对生命之网的认知局限。